好，再来关注俄乌局势。1号凌晨，乌克兰对俄罗斯首都莫斯科等多地发动大规模无人机袭击。俄罗斯国防部称，有158架无人机被俄军防空系统击落，袭击没有造成人员伤亡或重大破坏。俄罗斯国防部称，自当地时间1号凌晨起，俄军防空系统在俄罗斯多个地区共击落158架乌克兰无人机，首都莫斯科的一座炼油厂以及特维尔州的一座发电厂被无人机碎片击中后起火，但没有造成人员伤亡或重大破坏。莫斯科市长索比亚宁在社交媒体上表示，至少有5架飞往莫斯科及其周边地区的无人机被摧毁。布良斯克州州长博戈马兹则表示，大约26架在布良斯克边境地区被摧毁。此外，沃罗涅日州有10多架，库尔斯克州、利佩斯克州、梁赞州和图拉州也各有数架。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司令瑟尔斯基星期天说，俄罗斯在乌克兰东部地区攻势使前线战况面临困难，但基辅方面正在做出所有必要决定。瑟尔斯基并未说明具体位置，但泽连斯基此前曾透露，俄军的目标是拿下顿涅茨克州具有战略重要性的波克罗夫斯克市。而上周，瑟尔斯基曾在波克罗夫斯克附近的东部战线待了几天。乌克兰武装力量总参谋部8月29号晚证实，乌军一架 F-16战斗机26号遇袭坠毁，驾驶该战斗机的乌克兰王牌飞行员奥列克西·梅斯丧生。根据乌军通报，俄罗斯当天向乌克兰境内多处能源设施发射了200多枚导弹和无人机。乌军多架 F-16战斗机与乌防空导弹部队共同抵抗俄军袭击。期间，梅斯驾驶的 F-16战斗机击落了俄方3枚巡航导弹和1架攻击型无人机。不久后便与指挥部失去了联系，直到被发现机毁人亡。乌军声明称，梅斯被追授上校军衔。然而，有关战机坠毁的原因仍众说纷纭。一名美国国防部官员说，战机并非被俄军火力击落，真实原因可能包括飞行员操作失误或机械故障。一名乌克兰最高拉达议员甚至质疑，这架 F-16战斗机是由于乌军不同部门之间协调出现问题，被己方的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误击而坠毁的。但以上都被乌军方否认。目前，乌克兰国防部已成立特别委员会对坠机原因展开调查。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乌克兰一直向西方索要 F-16战斗机，以在战场上取得优势。第一批6架战机上月初才抵达乌克兰。泽连斯基8月27号首次对外证实 ，F-16被用于实战。然而到货才不足1个月，其中1架就被摧毁，如今只剩5架，还损失了1名王牌飞行员。有分析认为，这对乌军士气造成不小打击。此后不到24小时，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就做出决定，撤销乌克兰空军总司令奥列修克的职务，没有给出任何理由。不过，乌克兰国防部长乌梅罗夫则否认乌克兰空军司令奥列修克被解职与原乌 F-16战斗机坠毁事件有关。F-16战斗机由美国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生产，于1974年首飞，距今已整整50年。这款战斗机单发布局，体型精巧，质量较轻，具备较强的机动性和相对理想的续航能力，再加上制造成本和价格较低，可谓物美价廉。自1978年起就被大规模列装美国空军，成为美军3代机的经典代表。直到今天，全球仍有约25个国家在使用这款战斗机，其中以美国和北约成员为主。但据披露，乌军获得的这批 F-16战斗机是已经服役近40年的老旧款 F-16AB， 多是荷兰等欧洲国家为接收 F-35等更先进美制战斗机而淘汰下来的二手货。北约有关国家一面做出援乌姿态，一面实现自身空军能力升级换代的目的，可谓各怀心思。这也意味着拿到相对老旧型号 F-16的乌克兰要面临战机性能、武器装备落后等带来的战场劣势。而且拜登政府拒绝派人前往乌克兰对乌军的 F-16战机进行维护，而是要求欧洲对维护负责。否决派人赴乌维护 F-16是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的决定，理由是安全风险过大。并不能因为就是乌克兰在战场上刚一使用 F-16就机毁人亡了，发生这种事故了，就全盘否定 F-16的作战性能，其实这是不对的。在下一步的维修或者使用中呢，西方呢仍然会继续向乌克兰提供相应的武器装备，但是在维修保障上呢也带来了
项的问题啊，因为你维修不好，你没法在战场上使用啊，这个也给就是后续啊使用这种战机呢带来了问题。今天，内地奥运健儿代表团澳门之行进入最后一天，健儿们深入澳门社区进行探访，并将于午宴后离开澳门。而昨天，健儿们在澳门行程非常丰富，可以说是亮点满满，频现互动名场面。今天上午，奥运健儿代表团分组活动走进澳门社福机构，与澳门市民进行深入交流。羽毛球运动员郑思维在线秀舞技，和澳门姐姐们一起跳舞。马龙、全红婵等运动员则与澳门小朋友打起了乒乓球。昨天，健儿们在澳门的行程也是亮点满满，频现互动名场面。9月1号上午，代表团来到澳门奥林匹克体育中心，与澳门青少年运动员交流互动。打了这么多年球，还是对乒乓球有追求，也有梦想，也希望能够在奥运会这样的赛场上继续为国争光。有澳门运动员问潘展乐下一阶段的目标是什么？潘展乐自信地回答道：“想看看人类的极限在哪里。我想尽我所能去突破100米自由泳，去让它更上一层楼吧。也是想让全世界，包括我自己，也想见识一下人类在这个项目上的极限到底在哪儿。”花游运动员冯宇则介绍了花游对姑娘们能够如此有默契的秘诀。首先，我觉得其实团队精神的建立是基于有一个共同目标的驱使，然后其实我们集体中每个人大家也都是以国家荣誉为先，集体利益为上，所以说大家平时在训练中也是相互扶持，然后相互鼓励吧。国家队运动员与澳门运动员代表的互动环节不断掀起小高潮，全场欢呼声不断。乒乓球男单、女单冠军樊振东和陈梦上台与澳门运动员配对组合打起了混双，现场观众大呼过瘾。我从他们初赛看到决赛，全部的比赛都是赢得很不轻易，然后我也能感觉到他们的心情是多么的紧张，然后所以当我看到他们赢的时候，我是真的很替他们开心还有兴奋。我觉得他们这种不放弃、肯一直拼搏的精神给了我很大的鼓励。尤其是运动员，其实他们平时的训练生涯可以说是很枯燥的，然后但是他们的成功也告诉了我，持之以恒是可以得到回报的。昨天下午，内地奥运健儿代表团兵分3路参观澳门妈阁堂片区、海事工房、福隆新街步行区以及大炮台花园，所到之处都受到澳门民众的热情欢呼。下午在大炮台的时候，王楚钦则拿出手机和身后众多热情的粉丝们合拍视频，引起了现场热烈欢呼。樊振东等运动员呢，则在福隆新街获得了沿路商家不停的投喂。虽然天气很炎热啊，但是在遇到粉丝要求签名的时候呢，他们还是会停下脚步予以回应。澳门日报报道了一则小故事，在大炮台，有澳门小朋友与家长一起守候国家队健儿，第一次近距离接触，并成功拿到孙颖莎、秦海洋等人的签名，非常开心。小朋友表示，要以运动员为榜样，努力学习，梦想将来成为出色的游泳运动员。无论是香港还是澳门的大家，我觉得都非常亲切，然后对我觉得这种对于体育的热爱吧，也都真的非常热烈。就是我们共同的民族自豪、民族荣誉，然后和我们共同的爱国情怀，我觉得这就是我们能够传递最多的东西。昨晚，由澳门特区政府举办的“我们的骄傲”国家奥运健儿代表团澳门联欢晚会在澳门东亚运动会体育馆举行。会上，健儿们轮番登场，分享他们为国争光的成长历程和独特的奥运故事。我不是一个人在战斗，我的身后有我的国家，有伟大的祖国，我的金牌是献给祖国的。现场奥运健儿们还秀起了各自的才艺，中国游泳队运动员和澳门歌手一起全开麦献唱《孤勇者》。爱你不是走暗巷，爱你不是走不了，爱你会是我绝望不可
乒乓球运动员樊振东用粤语清唱一首《野孩子》，引得现场一片欢呼。你是有什么歌想唱啊？我不知道这个逃不掉。那就给大家清唱一段杨千嬅的《野孩子》吧，欢呼一下吧。鼓鼓大聲！許多旁人說我不太明了，男孩子不受命令就是一種最壞名字。笑我這個毫無辦法管束的野孩子，連沒有幸福都不介意。這是專業水準啊！要發片了。跳水运动员龙道一则带来了一首《冠军》，网友调侃道：“这是真冠军，唱冠军。”健儿们还与澳门市民共同高唱国歌，全场超5000名观众大合唱，气氛超燃。